们给它拿出来晒一晒。长这么大了，快要睁眼了啊！今天是11天，再有2天睁眼了。现在是11天，已经长这么大了。我一只手抓它呀，已经长这么大了啊，才11天，特别可爱啊，特别胖啊。我妈妈上来吸下来了，看，哇，太胖乎了，小家伙，身上有点奶气，还有湿气啊，因为它在窝里边吃奶，还有这个尿尿啊。身上弄得非常的潮啊，所以呢，咱们给它通通风、晒晒太阳，是对它身体有好处的啊。狗妈妈就在边上守着。快睁眼睛喽！一只手啊，快拿不过来了，都这么大了，妈妈来给它排尿了。全都睡着了。